以下係介紹點樣透過智方便登記牙科街症服務，目的係節省登記嘅時間，同時亦可以避免錯誤輸入申請者嘅個人資料。請注意，想透過智方便登記牙科街症，申請者必須事先已有智方便帳戶。成功登入申請者智方便手機應用程式後，請在搜索欄上輸入牙科街症網上登記系統，找出連結。成功找出登記系統連結後，請點擊詳情，系統會自動前往牙科街症服務登記系統。開啟登記系統後，你會見到牙科街症服務簡介。閱讀後請點擊繼續。進入主頁後，請查看一下你明天想睇牙嘅牙科街症診所今日係咪可以登記。想預約就點擊登記抽籤，系統會顯示牙科街症服務條款及細則。閱讀後如同意條款及細則，請剔選同意以上條款及細則。請點擊確認就會進入登記頁面。而家開始，你會有20分鐘時間遞交登記。經由智方便進入系統，智方便會提供你嘅個人資料，並已自動填寫到登記表格上，其中包括姓名、出生日期、性別、香港身份證文件及號碼、通訊資料，咁樣就會慳返唔少資料輸入同埋驗證嘅時間。聯絡資料中嘅香港流動電話號碼係需要一個可以接收本地信息嘅電話號碼。如果智方便所提供嘅電話號碼不適用或沒有提供，請自行輸入。而短信語言會自動按當前網站嘅語言嚟做設定，如有需要可重新選擇。請排列診所優先意願。最少揀1間，最多揀3間，用嚟抽籤。如果第一優先診所經由系統抽籤後未能成功獲預約名額，系統會以第2優先進行抽籤，如此類推。請檢查所填寫嘅資料，如正確，請剔選本人特此聲明，本人以上提供的一切資料全屬真確。再點擊繼續，跟住系統會顯示預覽視窗。請複核個人資料同所揀選嘅診所是否正確。如果正確，請點擊確認。完成登記後會顯示登記資料詳情。系統會喺登記時段結束後進行抽籤。現在你已完成登記，請按離開，返回主頁。如果你成功獲分配預約名額，會收到一個預約通知短信。或者你可以喺指定更新時間之後點擊查詢抽籤結果進行查詢。